好，今天我们来抽这个飞熊伴侣既乐飞天跟九色鹿，希望可以抽到这个既乐飞天。目前的十支印应该是非常的足够 ，Go！ 我加趴数了吗？应该还没啦，没有难度啊，各位啊，没有难度啦。一二三四，一二三四。二三四，告别哦！千万别告诉别人，你发现了我的藏身之处。鸡歪！哦，又是九色鹿，我就不想要九色鹿啊！哦，再来。九色鹿最好抽不是吗？我入魂是抽到九色鹿啊，然后三十抽，靠背啊，只给你五色鹿，闭嘴，不准你胡说，四十抽，没有，嗯，我觉得不太好啊，第五十抽。所以我觉得，与其抽这两只角色，不如抽萧贺。如果你的印不够的话啦，又不抽。掉发出了，掉发出了。闭嘴！靠！赶紧老实嘞！哎、欸，这边加发数啊，八十抽，该有了吧？太衰了吧？哎、欸，加发数基本上应该要给我中啊，15%嘞，15%我是单抽，噔噔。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，啊！拜托啊！会不会又是鹿嘞？自己讲自己不会给自己立，就是第四个，我有不好的预感了。三四，看第四个是不是都是走色鹿啊？九十抽两只，鸡掰，真是鸡掰！录好不好？回去看前面的时间，我刚刚有讲，就不再讲一次。放到前面，我刚刚有讲到。鹿跟霜的极乐飞天，当然是飞天啊，谁给你抽动物啊？你现在是在炫耀就对了啊？为什么要这样子伤害呢？为什么你要这样子伤害我呢？为什么你要这样子？对啊，还是公鹿，还不是母鹿？你看我一直抽到鹿，你觉得他好吗？我就这样问你。没看过一部电影吗？畜生不要吵，唐伯虎点秋香。哎、欸，五十抽还没有哦，加趴数了。十抽都，我靠！太扯了啊 ，Miss Wong， 我们是可以畜生的声音啊，畜生的声音，
有了啦。第一个不一样，不一样，飞天飞起来。好好，再抽一次，那没中我就不抽了。看飞吧。是不是年底的宣传也这样玩吗？不许你胡说。反正赛太也是送的嘛，就不用担心了。新铁，再等会吧。最近很忙啊。好啦，大家听到我说很忙，已经听了好几次了，但是真的很忙啊。我是尼克，大家叫我看那个 PV 吗？不是吧，四十抽还没有，第五十抽。我烦哦，我没有抽到，我现在也很烦。又只抽咯。好，这反正这个没中我就不抽了。哦，第七十抽欸，我靠。好了，不能再花了，就这样。哦，因为他应该没有要抽啦。哦，忘记问，算了，等问我改天再问他要不要抽。又是第一个，飞天飞天，不抽。哦，我不想抽了啊。干什么？哦，我不闹！哦，我哭哦，哭哦！我有26000哎，你就是一直不给我，220抽，然后三只绝，好啦，够了，再来啦，最后一次了。除非有歪，我真的是花在这个没有兴趣的角色，然后我那边抽爆是怎样？哎，求生，神经病哦！小青我也是抽很久才抽到。我真的很害怕明天被楼下的邻居检举。应该不会吧，我有铺木地板，木地板还有一个隔音垫，应该是不会传到楼下吧。不要再问了，我已经很难过了。抽到三只鹿还不难过吗？好，我们继续。第几抽？第50抽吧。啊，加八度了。好啦，最后一次的。没有。真的是今天真的是很衰。有啦。一二三四五六七。有七，第七个。二。五六七。香烟和誓愿出现在你面前，就说明此地已成真正的佛国乐土，那么就享受欢乐吧。等哦，终于啊。好，我们来抽这个老猫，一次。我不能太多。
好像有吗？干没有。好啦，抽啦抽啦，你都这样讲的。一个，你可以直接买99，我才不要嘞！哎，有了，哎，有了，有了，这样花30个，哎，有了，有了，有了，好快哦！哎，赞哦！02，哎，有了，有了，毕业了，三哪？30，哎，我刚刚花几个？30抽嘛，30抽中，好，耶，把它锁定一下，这样是多少？花多少钱？看一下，30个，900，900结束，呜呜呜呜呜呜，太爽啦！做做效果啊，跟桶神一样，做做效果啊，吃来的幸运。好了好了，弥补我刚才那个，这个是给谁装的？看一下，那个头，哎，哎。哎，那给谁的？那是头吗？好，我们现在来抽这个冰岭心愿召唤啊！这边太玄金虎我是没有了，但我也不想抽。好，来 ，Go！ 剩下的十只一样全部压在那个轩辕剑上面。应该加趴数了吧？还没，第20抽。中了，中了，中了！拜托啊！拜托，拜托，拜托！风寒月第一只。哎、欸，这个会歪吗？丁愿会歪吗？劝君更尽一杯酒。哎。三途画外无故人。哎。但是还有我在。好，再来，再来，再来！第30抽，第40抽，第50抽，好烦哦！第60抽。第70抽，第80抽，啊，还要加班，辛苦你了。第90抽，哎，别闹，哎，你加成这样了，还不够重。第100抽，哎，哎，第一次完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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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又是水酒，哦，苏锦哦，乃西王母座下侍女之一，不过我是实干派。好了，至少这次也没有，但是歪了。好，再来。10、20，30。还有小猫。40。不行了啦，快没硬了啦。50，60，干，70，有了有了有了，中了，上面有跳称号了，有了，
二三，第三只啊，终于，这样花多少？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，170抽，170抽，两只，哎，三只绝，没有没有全部打完啊，就不用看了，这一定是凤凰月，这蛮亏，170抽三只，平均50抽一只啊。哎，还可以啊。哎，瞧什么？哎，你是好了，只是这样。我是金头。